Caraca.来，各位晚上好。晚上好，未来直播的同学先打声招呼吧，好不好？欢迎各位来，欢迎我们的16，欢迎你来，所有同学进来，听到声音，不要听听声音了，先 say 个hello，打声招呼，代表让我知道你回来了。好啊，来，各位朋友晚上好，进来的一样先打个招呼，打个晚上好，那一样先公开分享赞跟爱心先刷起来，因为今天第二趴嘛，星期五的第二趴，各位记得哦，今天要超高海拔的你一定要看到最后，没错，因为今天的福利啊不是画面给你而已，绝对不只有画面，还有等等的，来这一档直播全台唯一的福利啊，全台唯一，全台第一个挑战的，好不好？来，进来先 say 声 hello， 再帮我左下角分享，右下角刷赞、刷爱心、刷十秒，好不好？欢迎我 IP 大哥，欢迎李大哥，欢迎各位。来，所有同学，你这一趴你绝对要记得上车，因为深夜要开快车了，好不好？深夜准备开快车了，刚刚没上车的同学，来这一档直播你要跟上，好不好？进来打完招呼，分享完刷赞、刷爱心之后。来，所有同学打完招呼，帮我刷个关键字，好不好？绝无仅有，先刷屏。来，小黄手帮我自理四个字，绝无仅有，刷屏。刷屏完之后，赞个爱心，再帮我刷十秒。来，先跟各位同学预告一下，这一档直播会比上一档更疯狂、更压起来，好不好？不够疯狂，不叫三才。除了做全台唯一，今天这档直播第二趴，绝对要在挑战自己的极限。绝无仅有四个字，关键字先刷屏，来，来，关键字出来了嘛？来，现在开始啊，先帮我刷屏，绝无仅有啊！今天啊，我跟各位讲，今天一样啊，不然今天这样子啊，今天星期五来点不一样啊，今天只要500人啊，来，只要500人，来点不一样的，直接抽30位，1000人怎样？来，抽50万。500人30，1000人、啊，来了70万，70万、啊，直接说70万，来，500人30万，听好了，赞个爱心先刷起来啊，来，赞个爱心先刷屏，之后绝无仅有先打下去，好不好？录整排，赞个爱心不要停，来，绝无仅有这一档，绝无仅有，绝对不是嘴巴说，今天跟三叉影要一起跟线上所有的人做给你们看，什么叫做三叉影做别人不会做的事情，好不好？宣战之外，挑战自己的极限。来，欢迎陈大哥、于大哥、陈大哥，欢迎各位。九九刷屏来500位，先来送30位，我先来计时。来，计时给线上同学8分钟的时间，好不好？我不要求不要多，500位直接后台小帮手抓关键字，绝无仅有四个字，先抽30位，1000人，70位。来，8分钟的时间给各位。来，8分钟的时间啊，一样，只要记得你们先公开分享就对了。今天只要记得先公开分享完之后，赞跟爱心刷起来，关键字一直打，多打几次。关键字复制贴上，每个进来你有在喝茶的，想要好的茶叶，高海拔的，今天绝对要拿好的，一定要拿高的，一定要拿觉得质量很好的，拿上来做直播，跟你们做推广，好不好？品质绝对不是只有三茶叶嘴巴讲。而是今天你们收到之后，你要回去喝喝看，到底我们家是不是真的有在顾品质？来，所有线上来500位同学的后台抓关键字，绝无仅有四个字，先收30万，好不好？今天送的东西免费的，尽管你们拿，尽管你们拿，好不好？你今天所有标加或不加，你们可以自己做决定。但是送的东西来随便你们拿，我也随便送，好不好？你要的自己分享，再刷屏，1000人直接70万。来，
谢大头同学。哎、欸，我们家没有人在卖木瓜，有人说我们是卖木瓜，我们家没有人在卖木瓜，我们家卖德利，好不好？卖木瓜，哎、欸，我们现在没有剪衣服哦。没有、哦、我们现在没有剪衣服，不要误会了哈、哦。没有，好不好？我们家没有在卖木瓜，也没有卖水果，也没有卖榴莲，也没有卖葡萄，拢无。我们家卖德利的。如果你是爱喝茶的同学来，第一次三彩进来不认识我们没关系，但是三彩给你们诚意送的东西，你们要不要？自己做决定，好不好？来，我是晶晶，大家好，进来分享。来，还有六分钟的时间，绝对够。1000人来直接抽70位，好不好？1000人抽70位嘛。来，现在多少？800位同学，有没有1000位？有1000位来，绝无仅有4个字关键字直接刷，好不好？来，我说嘛，福利绝对不能只有眼睛看，眼睛看一闪即过，什么都没有。但是今天我们做直播，绝对要让你们心中很有感。说不定大家就在等一闪而过的那一闪而过的瞬间，截图的瞬间，好不好？啊，如果有的话，请不要告诉我。小帮手，请帮我的眼睛遮起来，好不好？来，一闪而过的瞬间，很快就没有了。但是今天这场直播，绝对让线上所有同学超有感。来，绝无仅有，自己刷屏，还有5分钟的时间。还有5分钟嘛，各位。对。今天你们如果要找高山高海拔的茶的，今天你们看一下。没错。今天你们先看一下。真的。先看一下茶叶，真的卖茶叶的地方很多。今天全新的生茶叶。真的。全新蜕变的三彩，今天我自己真的凭着良心，摸着我左边的良心，右边的良心也摸一下。真的，这也是我直播以来最大的挑战。好不好？最大的极限，以后有没有更极限的，我不知道。但是今天这场直播你有跟到的，不管你有没有看到一闪而过的瞬间，甚至今天每一标组合标甚至单标高海拔的东西，你有没有抢到？你有没有买得到？你有没有喝得到？都不是重点，重点是你要看今天三彩到底怎么做。来，最后4分钟的时间，如果你们今天在等什么的，等在等什么的，在等什么的，我不知道，一样赞跟爱心先刷起来，最后4分钟的时间了嘛。我跟各位讲啊，今天的画面不止这样子，重点等一下我们直播平台是茶叶平台嘛，没错。那等一下你要喝茶叶的，不管要不要买哦，今天有打关键字就有送，记得今天有打关键字就有送，今天有打关键字你就有礼物拿。没错，好不好？你今天第一次看三茶，但是记得。一定要先公开分享啊！没错，来超过1000人，直接送70位。如果今天有1500人，这个时间点还有1500人在线上陪三彩。不然今天超过10000人，这一条线可不可以不要留？哦，这个时间超过10000人有挑战哦。来，不然我答应，如果有的话，好，我这样是乱讲话，好啊。如果有的話，来，现在多少？1200多人了嘛？各位，有10000人的话。所以麻烦各位帮我分享5到10个社团，来，麻烦分享5到10个社团，分享5到10个社团，赞个爱刷10秒，个人版面分享2到3个，来70位先抽了，来欢迎赵大哥，我们的老粉铁粉也回来了，新同学老同学都可以进来，先帮三彩做分享，来先抽啊，各位今天的礼物随便你们拿，只怕你们今天不想拿。真的，你们如果今天要买茶叶的，我相信很多在买茶叶的，他看不起那些小礼物。但是你们今天没有要买东西的，听好了，今天进来有打关键字，不要枉费你们今天点进来这则直播，因为你们只要打关键字就有机会。但是记得公开分享啊！来公开分享，小帮手再加码，1000位，刚刚抽70位嘛，对不对？来，如果今天超过1800位，加码直接100万。我说的真抽真送，摸着左边良心，摸着右边良心，我们家没有沙库拉，绝对真抽真送，好不好？有啦，什么没有沙库拉，最多了。现在线上1000人都是买的，都是沙库拉，都是，好不好？没有开玩笑，来，有没有1500人？各位，最后时间多久啊？最后时间，赞跟爱心不要停哦，各位，好不好？赞跟爱心不要停，我说嘛，今天自己加嘛，1800人直接抽100万，记得关键字叫绝无仅有。好不好？关键是要绝无仅有。来，我真的很担心，我一个很激动，你知道我这个人本身就是有点激动。好，妹 ，David 真的跟我们家毛毛假播，你怎么看得出来是假的？你别崩溃嘛！你别崩溃嘛！王伯吉啦，王伯吉去动手术啦！如果有钱动手术，还这个大小的話，如果要验证真假的话，是不是？是不是？就是激动。
动作大，对，动作大的时候两下就可以看得出来是真还是假。如果动作太大，只晃一下，那可能是假的，好不好？因为真的啦，晶晶没有钱啦，有钱的话我来先帮我刷绝无仅有啊，各位，今天的精彩不止现在，等一下的第一标你们绝对要看一下，只要给我五分钟十分钟，来五分钟十分钟，保证让你很有感，来最后一分半的时间。16大哥说摸良心我来哦，每个人来，不然我先摸一下，摸着左边的良心，摸着右边的良心，好不好？良心两边都有，摸着良心，我们家真的送东西绝对不会手软，但是今天这场直播绝对让你看到三才什么叫做潇洒。班长子啊，先把100位抽出来了啊，先抽100位出来，现在有没有1700人啊？来，有没有1700人？翻起来比较快。翻起来真的就正中你的意思，直接帮我们那个检举起来了，对不对？好不好？直接就不见了，好不好？翻起来那个瞬间就被脸书直接卡掉了，就不见了。来，快点先刷绝无仅有，因为现在只要打关键字绝无仅有，你先公开分享就对了。记得哦，左下角要设定公开哦。对，设定公开，所有人社团帮我分享5个、10个、20个都可以，只要你有分享，每个人都送。来，小帮手直接抽100万。100位，你等等来去逛逛，你看一下。如果来全部的人，麻烦帮我做一件事情啊，全部公开分享一次啊，电风扇拿出来。电风扇拿出来，哎、欸，很会玩哦。线上这个时间点进来直播的，是不是都是深夜老司机，都很会玩，是不是？来，电风扇，等等，我太激动，好不好？在太激动，大汗力、小汗力，好，大凉快、小凉快的时候，电风扇就来，快点。赞跟爱心先刷起来了，来，各位，2000多，怎么2000多人了？刚刚不是说才1700多人吗？各位，人数灌，我们现在买的有点大哦，直接就灌进来了，1800多人，直接灌到2200多人了。人数不用多，好不好？你们人数一多，我激动，我真的不知道我在做下面代机。好，被我们家老板真的是美得，跟他在旁边学习，真的也变小小了。好，今天也被消笑了，来，真的、啊，今天真的保护措施也是要做一点啊。有啦，好不好？我就挤一下，好不好？先抱一下长辈，不要让他感觉寒冷。我跟各位讲哦，现在时间到了嘛，来，现在2000多人了，对，抽150位好不好？来150位，150位，来，等一下麻烦帮我做一件事情哦，你们不管今天有要买茶，你先去看我们，等一下5分钟过后。帮我做一件事情，就是去你们的来去逛逛，看一下你们今天到底有没有抽到礼物。真的有抽到礼物，你们今天记得就是今天而已，只有今天。你一定要在今天，就是直接去做来去逛逛的节标。对，来去逛逛，等等，来小帮手150位抽完之后，等等记得三台主页来去逛逛，点下去你会看到有个叫林远的分享礼。如果那个你有看到的话，记得一定要先截下，因为三台送了你东西，好不好？3000怎么办？3000。3000怎么办？刚刚小帮手说10000。拉掉1万才有拉掉，3000没办法拉。那个时间点人不用多，好不好？人不用多，但是进来直播了，来看好了。三才，我们的茶你没有喝过，没有买过，真的没关系。但是要看三才跟晶晶今天开直播到底要怎么做。真的良心战术越来越强了，真的现在良心都快被你们看到了。真的，我掏心掏肺，好不好？掏手不知道，但我可以掏心掏肺。好，掏心掏肺的良心。下次会不会掏葡萄干是不知道。刚才有人说我卖木瓜，我好像没有在卖葡萄干，没有卖葡萄，没有卖木瓜。听好了，赞跟爱心先刷个10秒，不要停了。来，先刷10秒。如果你跟我问有没有在卖奶茶，可能有，好不好？但我们家主要都是卖生茶，卖清新乌龙啊。如果现在同学你有在喝台湾茶，有在喝高海拔高山茶清新乌龙品种的话，来进来直播间，你加或不加真的没关系，但是至少一定要看一下今天晶晶在三才跟三才我们家这个姓肖肖下来的老板到底今天要端出什么东西，好不好？听好了，现在开始啊！来，我真的很害怕，如果真的真的到10000人怎么办？听好、哦，全部公开分享一次哦！你们现在这种人数我就有兴趣了。等一下，如果有10000人的话，哇，真的要求晶晶真的。我跟各位讲啊，今天这样子啊，今天等一下第一标你们看了、啊，途中如果有破万人，对，途中破万人，也是要解开嘛，也是要解开。那我就看了、啊、这个时间点到底有破万人，有的话就试试看嘛，好不好？试试看嘛，第一次嘛。从来没有试过嘛，第一次献给各位，来，
线上继续赞跟爱心刷屏。来，时间到了，现在刚刚有3000人嘛？对，来直接加码到200位啊！不啰嗦了。一样好听好，现在开始计时5分钟，你们先自己计时5分钟，5分钟过后自己去来去逛逛，对，没错，自己去来去逛逛看，200位，总共200位的，每一个人都是离山茶，每一个人都是离山茶。你今天没有跟山茶买过茶没关系，山茶先送，好不好？你有帮山茶分享，刷赞刷爱心10秒，来赞跟爱心，来不要停，来，刚刚说嘛，破10000了，这个时间点会破10000了。我讲啊，破10000了，你们去钓嘎雕啊！嘎雕破10000了，我们这一条就给他剪掉，好不好？那要看线上同学可不可以啊，好不好？这个时间点，如果可以的话，真的今天第一次了。好，今天第一次。第一次，好，来。对，来。OK 了。来，各位，现在开始哦。你们5分钟过后，先去来去逛逛，看一下你们200位的分享里有没有抽到。再来啊。我正想要见正店之宝，爱彩一家。真的，好不好？正店之宝要放在这边。正店之宝，这布球啊。真的。啊、这要给他做老铁来，这得收啊。啊，要给他做老铁。对，没错。啊，这个彩一家来，今天将近3000人。对。夭壽啊！这真正免分享啊，免人说啊，一家人真的，这真的是大珠小珠落玉盘。其实是他们的功劳，真的是他们啊，好不好？今天就这两桶，就这两桶，好不好？来，今天第一标啊，好，高海拔的组合标，今天的组合标卖一次，来听好。今天只要你有要买高海拔的组合标，来，听一盖，听好不？今天一次哦，仅此一档的仅此一标，来，我讲关键字啊，大。超高海拔刷屏啊！来，关键字四个字。刚刚说抽几个？刚抽200位啊，3000人抽200位。3000人抽200位。对，3000人抽200位。小王有加码的，我刚刚都只有说150位啊。我刚加码，我刚已经把钱拿出来放在。已经把钱拿出来。抽200位。我放在你的办公室了。他要自己。他要马上抽了。我说等一下会。再抽，好不好？抽200。欸、我加码150位，150位，小帮我自己再加码。那你再抽了吗？好啦，那200个，哦，来不惯了，哦啊，我跟你讲，你现在尽量侧一点还是正一点？正一点，好不好？自己选。啊，我相信侧一点人数比较多。姿势位置自己选。正一点人数比较少，啊，你可以看，好，自己选。来，今天说要买茶叶的，今天地标是。